个有特殊的讲冷笑话技能，擅长一本正经胡说八道的男人是怎样的存在？近日有网友发现，张亮最近似乎 get 到了微博可以修改定位的新技能，总是能在他微博里看到很奇怪的定位，比如发以前的帅照时定位是北京屠宰场，所以这是说岁月是把杀猪刀，和老婆一起出去玩暗戳戳秀恩爱的时候定位是北京朝阳门相亲活动现场，闲着没事精神病医院跑两圈。最可恶的是小编真的去搜了这个精神病院的名字，什么后悔药专卖店、光棍大道更是层出不穷，甚至还在定位中调侃自己是维生素吃多的秘密，尽显逗逼本色。非凡娱乐整理报道。